警方侦办台南市区渔会理事长林世杰枪击案有重大进展，从枪手使用过的口罩上是采集到了细微的生物基证，比对出了是一名有枪炮弹药前科的嫌犯，目前锁定了特定对象，持续来追查。而警方也证实找到嫌犯代步的第三台车没有遭到破坏，目前是把嫌犯的影像也传给了中部和北部的海巡单位以及机场来协助缉凶。渔会人员鱼贯走进殡仪馆，向理事长林世杰上香致意。家属表示，因为林世杰生前希望一切从简，因此不会举办公祭告别式，只有从十一号起五天开放亲友吊唁。当然是希望退休前可以破案，我当然是希望退休前破案。但是我们是尽量去办了。包括警察局长廖宗山、立委郭国文、林俊宪都亲自来致意。而警方在案情侦办也有重大突破，就是从枪手使用过的口罩内采集到 DNA， 比对出一名有枪炮弹药前科的嫌犯。的确是有在这个第二部车的，这个里面的地方采集到这个，找到这个口罩，从口罩上面采到相关的纤维的基证，相关的DNA 指纹其实我们都目前都还在比对当中，我们的调查了解是有前科。然后嫌犯为了制造断点，不断换车变装，除了先前寻获的两台遭到焚毁泼洒盐酸的权力车，警方也证实找到嫌犯使用的第三部车。第三辆车是有找到，那目前所知道是没有破坏。事实上我们也有把这个犯嫌的影像，我们也有给这个中部跟北部，像八斗子渔港，那这个中部的海港还有机场。为了防止枪手偷渡，海巡单位全力动员，除了针对南部沿海查缉，也把范围扩及中北部，下令加强掌控船舶。记者综合报道。